盘点下赛季因为薪资过高导致阵容可能发生变化的球队，先简单聊一下工资帽。基础工资帽的计算是看联盟前一赛季的总收入的48%除以30支球队得出。2024到25赛季的工资帽粗算为1.4亿刀。那下个赛季由于新的转播合同生效，工资帽预计会增长10个百分点左右，约为1.55亿刀。下个赛季的奢侈税起征点预计为1.879亿刀，第一土豪线预计为1.96亿刀，第二土豪线预计为2.08亿刀。第四，太阳队休赛期可以说一定会有重大变化。本赛季的总薪资2.14亿就猛超第二土豪线，锁死了各种的操作空间。然而连附加赛都没进，休赛期的杜兰特大概率会离队，由于比尔很难处理掉。下个赛季的太阳2.18亿依然超过第二土豪线，球队毫无未来。以太阳老板的性格不会坐以待毙。第三，骑士本赛季东部第一的骑士次轮就被淘汰，并不是最头疼，他们下赛季的总薪水2.17亿才是最大问题。米切尔下赛季4639万，最佳防守球员莫比雷4639万，加兰3940万，阿伦2000万，亨特2300万。本赛季骑士属于团队打法，常规赛效果显著，但是像加兰到季后赛发挥太一般季后赛除米切尔外没有一个稳定的第二得分点。如果骑士不动首发5人，自然也会想办法把总薪资降到第二土豪线以下。第二，凯尔特人下赛季总薪资2.27亿刀，除双蛋花外，铂金3000万，霍勒迪3200万。铂金季后赛场均8分5板，攻防两端下滑明显，还有这个玻璃属性实在是没法看。休赛季是可能被交易掉的。霍勒迪其实还好虽然30岁的年龄不小了，但是他的防守永远是不能被忽视的，又不占出手次数。绿军休赛期还是要看能否留住霍福德能从内防到外，还有3分，又有经验，价格又不贵，我觉得还是不要错过他。随着2-4被尼克斯淘汰，塔图姆又遭遇了跟腱撕裂，而且球队刚刚换了大老板，绿军的休赛期的阵容同样会有变化。第一，雷霆，虽然说雷霆下赛季的总薪资只有1.77亿刀没什么风险，雷霆现在薪资结构还好，是因为霍姆波伦和老巴的合同福利期。雷霆后面同时会面临续约亚历山大、杰伦威廉姆斯和霍姆波伦，都想要顶薪这雷霆又不是大球市，如果雷霆今年夺冠，只会让他们的要价更高，躲不开因为合同而拆队的局面。都说像当年的雷霆3少，我想说也只有合同问题想实力跟那3位我觉得没法比。顺便再聊一下湖人、勇士、快船这3个流量队。快船下赛季的总薪资1.73亿，哈登是2年7500提前续约了。鲍尔默冲个土豪线搞个3当家，我觉得是有可能的。勇士下赛1.7亿，这还是没有续约佩顿、库明加、鲁尼的情况下，先签后换库明加，换个第3得分点是相对靠谱的一种选择，但同样会直逼第二土豪线。不过反正这快船和金州都有资金实力，就看管理层如何规划。再看我湖下赛季的薪资是1.9亿，属于第一土豪线边缘。好在还能有个中产特例，那操作空间属实有限。反正真的就是怎么看怎么抽，就看佩总的操作变化你们怎么看这些土豪球队？咱们评论区聊一聊。